喜欢纷飞却冷温柔，夏天恋人共执手，他在纸寒没冷暖，就把衬衣向相思愁，举起青石与手双红，眉色里眉目如酒，被风压温润眼眸，姑娘面容也清秀。夫人这是何意？在下怎么听不明白？呸！谁是你夫人？我就不相信你还能真娶得了我。夫人还有什么计谋？为夫等着你的惊喜便是。一拜天地。你可别忘了，我有孕在身，过了半年生出个娃来，看你脸往哪搁，到时候就怕夫人生不出来。二拜高堂。你说我哪儿好啊？我改还不行吗？为夫哪里不好也可以改啊。我夫妻对拜。公子玉，这都是你逼的。怎么样啊？新娘子被人看到了，丢不丢人？被人看到，娘子所说何人？你，殿下，那雨新欢竟然让公子玉当众出丑。那丫头竟然向公子羽索要聘礼，逼得公子羽向百姓借钱，哈哈哈哈，实在是令人解气呀。公子羽啊，公子羽啊，你果然手段高明啊，向百姓借钱激起民怨，破门才是你的诡计。看来还是要我亲自出马。娘子，请。你早就算计到了。未能娶到娘子，为夫也是煞费苦心啊。你信不信我把你这个泼妇弄得鸡飞狗跳的？没想到娘子居然这么有爱心。谁说养鸡养狗了？送入洞房。恭喜子羽兄，冰川来晚了，还请恕罪呀。这位就是雨新欢小姐吧？真的是百闻不如一见呢。你是哪位啊？雨小姐不是说要给子羽兄一点颜色看看吗？我特地叫来了几位说书先生，保证雨小姐大闹功府的事不出三日便可传得人尽皆知。不好意思啊，本小姐呢只想凭本事合理，不需要任何人帮忙。新欢不得无礼，这位是六皇子殿下，我们俩的婚约便是由殿下一手促成，你要好好感谢殿下才是。对啊，应该这样做。哦，原来是六殿下呀。那我和我相公还没有入洞房呢，你们就闯进来了，是不是有点不太礼貌啊？哎，几位说书先生，你们知道该怎么写了吗？当朝皇子觊觎忠臣娇妻，
新婚当日，带人大闹洞房啊！你，哎，看见没？看见没？这叫什么？皇子欲夺人妻，君臣反目成仇啊！孽女，休得胡言乱语！天底下只有圣上一人能称之为君。子羽兄，这话要传到父皇耳朵里，不知道是怎样一番场景呢？皇子夺妻不成，反暴露，污蔑忠臣，满门抄斩。上钢天心。